大家好，大家好，大家晚安，我是郑鸿仪，欢迎收看今天的政治到了。这里拨算，那么在一月九号要进行但是这个到目前啊，民进党明朗化就是林静怡医师。那哪关的方面啊，现在严家还在陷入参考。那这个严清标特别出来开记者会，讲因不是恶斗。好，那这个可是周玉蔻小姐啊，今天要她好，你霸占了二十二年正南宫董事长的职位，好，你退职吧，你抢救大甲骂，还给大甲骂自由吧。那么，为什么他用这么重的这个字眼？好，那么这样子啊，对。这个整个补选的影响是什么？今天咱们来讨论哈。林静怡啊说，你现在说酸哭啊，爱穿黄蛋背心。好、哦，那是属实是什么款？今天我们要来这个啊分析，严家到底选不选？哈、哦，那如果是不选，谁出来选？另外是公道哈、哦。那么目前啊，这个民进党非常戒慎恐惧。这个直接批朱立伦不止不亲美国，好，而且还反美。那苏贞昌、郑文灿拢安尼讲。那为什么哈、哦、不亲美要反美？今天呢、啊，陈吉仲出来讲，所有的数据咱都无进口含有莱克多巴胺的这个猪肉。好、哦，今天呢、啊，我们也会连线给一位外国的朋友，好、哦，他是怎么看这件事情？另外是啊、这个中国的这个战机啊，来侵扰台湾，不止这样，现在是南北夹击，说这是新花招，那这代表什么意义？今天给拉马贝来讨论。好、哦，那我们今天呢、邀请到了来宾有民进党的立委王定宇王委员，鸿仪大哥打开贺，好，另外是政治学教授范世平范老师，伟哥好，大家好。以及资深的媒体人黄创夏，黄毅好，大家好。好，另外是时事评论员温朗东，黄毅哥好，大家好。啊，朗东兄啊，今天也找出了一个这一个啊法院的记录哈、啊，看温这个严家的这个做了什么样的事情。另外邀请到的是国民党文传会的副主委叶元之，黄毅哥好，大家好。好，以及资深的媒体人陈敏凤，大家好。那么待会啊，这个国防大学政战学院的前院长余中基将军。以及中华亚太精英交流协会秘书长王志胜老师都会加入。好，那么，首先呢，我们要来看啊、这个是周玉蔻，哈、哦，他说他再度把矛头指向严清标，痛批他二十二年霸占正南宫董事长的职位，呼吁严清标辞职退位吧。妈祖信徒信的是普世济人的妈祖，不是自私自利。文末还要抢救大甲妈，还大甲妈的自由。以公啊，严清标家族常年集兄弟、公庙与政治于一身，谋取私利，引发各界对大甲妈被绑架一事不以为然，引起议论啊、哦。那这已经造成。正南宫管理阶层的反弹了，好，那么这个事情严清标特别出来开记者会澄清，来我们来看不下。严清标先生，请你哈这个退掉你的董事长的职位。周玉蔻止不住的怒火，一天一炮轰，再度点名严清标。余北辰将军在一个政论节目里面说，他说那个为什么要开记者会？开记者会这个，是因为压力很大，因为严清标的恶劣的名声，霸占这个正南宫董事长职位二十二年。周玉蔻转述退役少将余北辰爆料，关键大甲正南宫外的这场面。每一年的绕境活动上百万人，哦，大家感动惶然。严清标要化解部分人士对正南宫的误会观感，却迟迟不肯松口，严家要派谁挑战补选？选举的事情，我们会好好的。
思考。什么几年前卖？到目前为止，他还是不松口啊！那他们的态度还是到目前为止还是蛮坚决的。你的卡工买了，你经济虽然过得还是感受蛮深的，所以一直也希望说严家继续来要这个担子。严清标此刻的处境就像内外夹攻一般，在回顾选区公投罢免案，同党的台中市长卢秀燕没有表态。尽管党主席朱立伦三度南下助讲，不过党内这两个太阳似乎没有火力全开。朱主席在选后有没有跟您联络过？我没有嘞。真的需要市长出面，或者是哪一位，也不见得是于严家了。如果我们有差不多进一步的更具体的人选，我们还是会请市长出面。市长的盘算，我认为说他可能也在观望，说这一次罢免的结果。没遇到的，伊就回避，还有闪躲。扳倒陈柏惟之后，被视为补选人力库的严家却迟迟没有表态。国民党找不出勇敢承担的战将，让人选难产。请教我这个王委员哈，那严清标啊，讲了扣姐用这么重的字眼啊，这个讲严清标，这有影不影？第一个扣姐，我们大家认识他，他是一个嫉恶如仇的人，他其实黑白很分明。是，那他用字遣词的轻重，当然一席媒体人，他会有他的选择。对于台中第二选区来讲，严家一家大小在那里，真的就是20年以上。不管是副议长。我相信在地方议会都晓得，一个刚选上议员的人就能够当到副议长跟议长哈。那个如果不是家世背景特殊，还真的是很罕见。那从父亲当立委，再交给儿子当立委，这样子的政治文化，光这个表面的政治文化，对台中第二选区来讲，它就是一个台湾大概从黑金时代到现在，罕见能够有点像冰河时期留下的遗迹哈，它都还在。至于这个大甲自然宫，其实不在他的选区内，也隔壁哭。是，那个庙中间去，事实上有换过董事长。但是不管换谁，换姓郑的当董事长，还是姓严的当董事长，掌权的其实就是同一群人。这也是客观的事实。我倒讲这不是信用，对这个庙的组织。他是不是因为没有轮替，没有更迭，产生了让人家无比的想象？是，所以对选区来讲，长期是一个家族把持。我们常讲，一个家族把持20年，是22年，对，容不得一个陈柏惟在那边服务20个月，20个月要求端出成绩，没有端出就要把人家砍掉哈。22年在那里，一家大小什么长都做过了。那卡到的案件从。拿公款去喝花酒，一直到我们讲的槟榔摊中的案件，我认为政治文化有点像清水沟了，它要有新陈代谢，要有一些更换，对于第二选区的人会比较好。OK， 那我想请教一下朗东兄啊，因为这个是你的脸书嘛，温朗东哈，那你写了这么长，你要讲什么样的事情？对啊，这个就是我去查，是说严宽恒三个字在法院的裁判书上面啊，就查到说呢，他不是直接的被告，可是确实有涉入一个案子哦。这事情是在2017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在台中的地方呢，有一个那个餐饮店，他呢原本呢要去验消防安检啊，就排烟设施没有排过，然后呢评估上面换这个设备要22万，那如果他不花22万去改善这个排烟设备的话呢，就被罚6000块钱，而且是连续罚。于是怎么办呢？他就换了一个消防安保公司，换了。消防安不是叫龙宝消防公司，这龙宝消防公司呢，他这个负责人陈敬德，他就是在证词里面哦，这个被告的证词里面，然后呢就说呢，他就是严宽恒跟严立敏服务处的秘书哦，然后呢这个严家的秘书兼消防公司的老板就打电话。去给呢这个消防员，去给他施压，跟大家去讲，就是说哦，你必须要给他过。那消防员在证词当中就说到，是说他在害怕被骂，被这个服务处的秘书骂，严家的秘书骂，所以说原本不过的就给他过，那22万不用花，6000块钱的罚金也不用再缴，就这样子哦，就原本的这些不合格的消防安检就变成合格。所以很多人去讲是说严家他地方服务做得多好，那都是把人民的这个生命安全在开玩笑，然后呢去所换来的。那还讲是说像是大甲镇南宫，为什么我们会觉得这个是有一个问题，是说其实很多这些宗教我们都没有任何的这个意见，那只是你宗教归宗教，政治归政治，还有那你要经营你的企业，这应该要分开来去看。这个宗教的问题是在于是说很多香油钱啊，其实你不
不可能是说哦，那个庙公随时可以在旁边给你记录。有一些信徒他就是全就捐进去，那也不会要求说每一笔都很清楚。嗯，可是问题在于说，你同时涉及到政治的话，那就会有一个风险。这个事情，我觉得最奇怪的事情是说，检调单位在这个证词当中，最后只起诉跟定罪了两个消防员哦，可怜哎，那两个消防员顶着这个罪，结果他证词都已经说他是受到谁的压力，嗯，这个消防公司老板兼严家秘书没有被起诉，没有后续的追讨，严家后续的责任没有去被追，嗯，这个在台湾现在来讲是完全不可置信的这个事情。那个消防员是公务员吗？算是公务员了，他已经做了14年了啊！公务员这样子算犯罪算很严重，不只是啊，他2002年呢开始了去做，嗯，那这个犯罪后来因为没有被判很重，大概就2到3年，是因为查不出金流，嗯，欸，他只能确定是说呢，他有图利这个餐饮店的这个老板，嗯，但是他没有办法找到他到底有没有收多少钱，嗯，以这个钱，假如多证据还不够多，嗯，然后我就发出这个讯息之后哦，嗯，就有网友是台风地方人，他就讲说提醒我一件事情，他这个是他龙宝，他不止在海线，他整个大台中很多消防业务都找他，他都能帮忙处理，嗯，包括说他们有做人力中介公司，人力中介公司就是处理所谓的外劳啦，就是外籍移工的事情，你要找外籍移工也要透过严家，我就去查这个外籍移工公司还有这个龙宝公司，确实在2016年的时候严宽恒在竞选，嗯，他们就旁边就是赞助人赞助车赞助钱，嗯，就是一伙的啦，嗯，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不公义的事情在接下来的2-3个月内中一定会陆陆续续被掀开，因为很多人一开始想说我怕严家私利，我怕，其实我讲这个当然心里有点压力，但是越来越多人。你现在讲这个有压力，我当然有压力。我这几个，这是法院的，这不是法院的判决书。对啊，但是很多，因为每个人都讲嘛，就是说这个事情你要小心。因为我原本就觉得没差哦，每个人都这样跟我讲之后，为什么你心中会有恐惧？因为我看到的是说，因为很多人来这个写信给我的，嗯，他都说不要具名。不要公开，嗯，他们自己都担心，哦，在地的居民是担心，哦，那我不是台中在地居民，可是在地居民证实了有这样的事情，以及他们表示他们不想要具名，嗯，去讲这事，就表示说还不能被公开谈论，嗯，在法院的判决书里面公开有的记录，嗯，竟然没有办法公开在媒体上面去讲，嗯，所以我觉得是说严家这种只手遮天的这个问题，嗯，一定要趁这一次补选一次给他解决，嗯，而且这不是这么一个恶案而已，这个只是说他刚好因为别的案件所以一起被抓出来，啊，好好，那你在严家到底在消防啊，在这些人力中介当中有多少这些舞弊？其实这些事情才是我们必须要一起去想一下，你是不是应该让这样的一个地方型的，其实让政治人物继续留在这边，嗯，像是日本他都有法令，那种地方暴力团是不能够参政的，嗯，那为什么台湾呢？你说那你要说 他算地方暴力团吗？在日本的定义里面嘛，过去他一清专案嘛，就一清专案这样出来，他其实呢就有参政上面就有非常多的这个限制。你现在你讲这个事情心中的恐惧，你恐惧什么？我怕的真的是怕是说，我不担心现在到一月九号了，欸，当然就怕一月九号之后嘛。一月九号之后，一月半径会发生什么？一月九号之后会不会在我身上有发生一些暴力事件、嗯、流血事件，或者说就是说家人受到警告？这个其实带地方的居民他去帮陈伯维去加油都只能写在手上，还不敢硬看板，阿锁嘛，那就要藏起来，嗯，那因为原本我是觉得台湾社会应该不用担心这种事的，可是剧情演到这个地方哦，严家这个事情势力到这个地方，但难免你就觉得宁可信其有，所以我现在都出入都很小心啊，出入也很小心，出入都很小心，什么叫出入很小心，就是很单纯啊，就是这个来准备资料，在家看资料，然后回家，我简避免出入太多的这个场所，然后大众运输我已经怕有人跟踪你，然后对对对，我大众运输也不做，然后就尽量就保持安全，而且我其实目前身心都蛮健康的，没有任何这个自杀，不会想要自杀，完全没有，完全没有，很健康。哇，讲这个事情要发表不自杀声明哦？对，这压力是蛮大的啦。委员，你有提供这个服务无啦？我们无在聊这几种服务呢？那无这个，那。你有无秘书开一个公什么公司？原资跟我们民意代表的服务，原资有没有？那个要那个八字不够硬，没办法服务这种，就违法的事情能够敲成合法。我来讲，现代社会哈，真那无贵。我两栋了，我两栋拢惊到要死，啊！来叫我们拍片啊！我应该惊啊！啊，我身边人我都给保护。我是觉得，第一个我佩服朗东的勇气。我觉得作为一个媒体人，勇气去点破事实是最基本的标准。嗯，无所畏惧。最恐怖的正太级的时代，报社被砸掉。嗯，分局长被拖到议场后面打。嗯，那个时代也是靠着勇敢的记者，还有蔡世渊，大家都已经忘了这个立委，把点破台湾才能往前进步。可是今天面对全台湾几乎已经很少听到派系、派阀、帮派整个结合在一起的哈，如果失去勇气，他就会做大。所以我第一个佩服，第二个我还是觉得朗东要
多注意自己了，我觉得你干嘛一样呢？做什么注意？没有，我注意走路要到东张西看。我坦白讲，注意自己也是为了严家好，否则你现在跌倒我都怀疑，你知道吗？所以多注意自己的出入安全，我觉得是有必要的。哎，方老师，严清标他实际上他从1999年担任这个大甲正南宫的董事长，到今天的确是22年，对，而且不止这个董事长啊，他还有另外一个叫做大甲妈社会福利基金会，他也是董事长。这个他是他是2003年担任的，所以他本身有两个董事会，一个是大甲正南宫，还有一个是大甲妈。大甲妈这个基金会曾经跟这个台电啊申请这个募厘基金10年，总共募了8000，那个就是募厘基金8000万，10年算是所有立委当时是业绩最好的。那这个钱当然有部分可能是真的是达不到募林，但是这个钱的往哪里走，大家也不知道。那我们今天谈到就是说，台湾的这个宗教事业啊，我们叫做非盈利组织。但非盈利组织有时候比盈利还好赚，因为你们知道很多香油钱这个没有账的，它堆到那个香油桶里面，你根本啊、哦，所以虽然他们做了很多好事，做了很多的这个什么社会福利等等，可是看起来大甲正南宫为什么被人家质疑，就是说它好像变成是一个家族事业。就是严清标家族在那边22年。这个针插不透，水泼不进，好像是个独立王国。就是我觉得他们内部有人看不下去了。内部有人把资料送出来了。所以我觉得严家要好好思考一件事情。你这一次选的这个立委，过去好，我们说这个大乌龙地区谁选，大家都不在乎啦，因为它是一个沿海的地区嘛。台湾我每次选举是全国性的选举啊，大家关注的可能是台北啊或高雄，不太关注那个台中那个比较偏向的地方，比较是沿海地区。大家认为反正就是严家嘛，反正不是严清标就是严宽恒嘛，这理所当然了嘛。可是我觉得从这一次的罢免案，它凸显了一个什么事情，就是整个大雾龙地区的选民结构改变了。而严清标从这个1984年当里长，从一个里长出身，当过里长议员，然后省议员，然后议长，立法委员，那个时代就是靠调阿卡，靠宗庙，那个叫什么农联水利会，我觉得那个好日子已经没了。那去年1月11号，其实我认为严家就应该认清这个事实。当一个陈柏惟，一个外地来的，跟台中毫无渊源，他既然能够打败严宽恒，我觉得那是个警讯。可是我觉得严家当时应该见好就收，他没有。现在他去把我跟柏惟的这种所谓女版这个部分，也就是想要再重复一次那个厌恶感。但是我必须跟国民党说，那个厌恶感已经翻转了。临近征战中二选区，就等3号民进党中执会征召提名，但蓝营早已当他头号假想敌，连日来发动攻击。国民党党部主管制图po文，标题就是女版柏惟，洋洋洒洒列出林靖怡10大金句。蓝议员更把两人照片 P 在一起，猛攻女版神 Q。这漂亮好不好？觉得这有点好笑啦。政治上的资历我比柏惟还要资深呢、欸，反而柏惟算是我的后辈。当初减速政策，林靖怡主张大型餐厅内用，可考虑汤匙喝真奶，降低吸管用量，也被蓝营冷饭热炒。我们要求的不是民众这里，而是要求大型的产业，如果你是内用的话，是不是可以减少一次性消费垃圾的提供，让大企业为台湾的环保尽一份心力，到底哪里有问题？林靖怡向敢说敢言，粉丝团超过18万人追踪，现在要把声量转化选票，组织战重中之重，民进党和激进党拍板合作。现在其实包含柏惟那边他原来办公室的助理，然后还有应该激进这边也会有几位干部留下来陪我。民进党地方6位议员分别有责任区，预计绿营在周3中执会征召林靖怡，相关补选冲刺即将启动。严立敏严立敏37岁，严清标的女儿，这样的当副议长，你我感觉如何？我羡慕啊！羡慕！有这种阿爸都太好啦！哦，一辈子没奋斗什么，就一下就当上副议长啦！印象很好吗？印象？我没什么印象，我只记得他的长相，只记得长相没有印象，因为我不知道他这辈子做了什么丰功伟业啊！多少年轻人一辈子要当到副议长，可能你从议员可能要奋斗好几十年，因为他现在蹦就上坐直升机嘛，所以我觉得就那个去年他们输了。应该就要开始汲取教训，没有，他们今年搞罢免，可是搞完罢免之后，他们发觉结果竟然反对罢免达到了73433票，是严家没想到的，特别是乌日这个地方竟然是翻盘了，反面罢免的还比支持罢免的多，对，所以我觉得严家这次如果严清标严宽恒再出来选，我认为全台，因为 这次只有他们这个选区嘛，对，全台湾都在看，全国关注，而且我要正告这个严家。你们的底会被掀出来，因为我认为现在
这个，因为大家都在看那个势头嘛，这个风现在吹到这个地方，一定有人对严家过去不满，就是敢怒不敢言，或者在镇南宫里面有人对他们家处理事情不认同的，他趁这个机会，可能就丢资料出来了。所以我觉得严家要考虑，就是你现在你参选之后，会不会捅了一个马蜂窝？就是说。你到最后就你本来以为我罢免陈柏惟，我这个立委就顺利当选了嘛？我认为严宽肯定想，我觉得从来没想到怎么民进党还派一个怎么林静怡跑出来，想都没想到。对他们也没想到，就是为什么这次反罢免这么高？这表示怎么？整个大乌龙地区的选民结构改变。我觉得严家要正视，就是你们过去把镇南宫当作是你们家，说你们就你们大家业了，家产了。这个时代也一去不复还了。如果你们不能够认清这个事实的话，还要负隅顽抗，严宽肯还要出来选，对，我认为可能会激发的是更大的一个浪潮。我觉得严家现在，我觉得他们现在陷入两难。他们怕就是说，如果真的去选了之后，又没选上，又没选上，底又被掀，底又被掀掉。那严家会不会变成未来在整个台中地区的影响力快速的下滑？我们还有副议长啊。我跟你讲啊，那个树倒猢狲散，副议长赏位期限到明年。如果你到时候你严家垮了，你明年你认为严家还可以当副议长吗？基本上这次的中二选区一月九号的时候，它其实已经不是中二选区73%的区域立委的一个选举。就刚刚讲说，这次会让整个国民党和严家开始没有想到的事情是，它可能是一个台湾长期以来比较被忽略掉的公庙系统和地方政治这样一个系统，大家常常忽略的被冲击到。而这被冲击到是什么呢？首先，为什么严家到现在为止这么迟疑？可能要到11月15号到19号的时候才会比较明朗。因为他们发现说，这场仗打下去之后，他们可能会受到极大从来没想过而且不知道怎么去应付的状况。首先的一个状况是什么呢？这场仗的时候，他没有想到蔡英文和民进党的决心这么快。所以他在抢先的就是开了一个林静怡下去，他不让你主导，我就是应战。然后第二个状况是把他跟1218脱钩。如果一脱撞在一起的时候，他们过去的时候就是地方嘛，谁没有在乎嘛。可是这次的时候，他们会被全国的角度，全国的用显微镜去检视他们，所以他们要面对这样一个检视，所以你会看到呢，你在这个时候严清标会专程出来开记者会，就是他知道这个压力来了。然后另外一个压力，他为什么还要讲说，朱立伦找你了没？没有呢。因为他没跟他过哈。对，为什么？开记者会呢？因为他压力很大嘛。压力在哪里？首先，我们是从传统的那个从政治上来看，地方上的话，其实严家地方派系人动了票，有人说是56000，有人到65000，所以已经紧绷了。他剩下就要蓝绿对决。就要那样一个板块，可是现在这一次就是陈柏惟的73000多票，代表着，而他只有这个78000多票，代表着他的紧绷，国民党的下去。如果真的去对决的话，对战的话，他后面要其他的系统愿意站到他后面。对，可是如果你就完全被检验之后，你会不会拖着其他的系统？需要跟你一起绑在一起，而且台中县过去的旧台中县红黑两派，那个是几十年有太多的恩恩怨怨，他为什么要等朱立伦来？要国民党出面，要国民党来拱，不然的话，他真的出来参选之后，面对的是全国检验，面对的是一个林静怡，他们虽然可以找一些话来讲，但是林静怡跟你严宽恒或是严立敏或你的媳妇比起来，就是摆在那边不一样嘛，所以他们的压力很大。然后如果红派的人后面不是全部动起来，这次的雾峰就是红派的大本营，红派动的就没有想象的好，所以其实严宽恒在害怕，在严清标在害怕，所以他只有等着朱立伦下来。可是朱立伦要面对一个问题是，我这个时候下去，整个公庙都被检验了，整个地方派系都被检验了。朱立伦明年打2022，你看他的整个主委出来的，他还要凭借这些地方势力，你要搞到一个地方势力，如果1月9号受到重挫，朱立伦也很危险。所以你就看到这场战里面，大家都没想到是中二选区这场战已经是台湾地方派系重新要被重新定义的一场选举了。那如果是严宽恒出来，你觉得严宽恒有什么弱点可以被检验？第一个，严家从头到尾22年来不是靠形象选举的，他不怕你们这样骂他了。那真正担心的是什么呢？这一次的补选，加上前面三次的选举，你都看到一个趋势，严家的票越来越少，年轻的票不投他的越来越多，所以这一次你说这一次的补选蓝绿有没有拉起来？蓝的是用的权力哦，蓝军从各县市的议会、党主席、前任总统，甚至连中国的央视都插几卡哦，地方的派系出了权力有没有？出了权力了，江启臣不是黑派的，
江启臣也是陪着罢免，都尽了全力，组织也动得紧绷啊。嗯，所以在这样状况下，一将牙杀细情撇。嗯，胜算是严家目前算算盘的唯一考量。嗯哼，形象啦，扣扣姐骂他那个部分也是起耶啦。嗯哼，但他从头到尾不是靠那一个保护他的。目前看起来对中二选区。胜算并没有在握，既然没有在握，你国民党要求我，你求我我来选哈，你要倒出瓜，你要倒抠瓜，黄复兴的票爱倒叫出来瓜，你如果那个国民党的动作没有出来的话，那国民党不希望严家当选吗？啊，国民党，我坦白讲，中二血区国民党一直觉得他没角色，严家说了算。哎，而且你严家说了算，又要国民党整个赔进去，那国民党就不能只算这一区呢？那个是全党的形象。那对严家没有选赢，国民党有好处吗？所以这里面就。卡在那里，人选一直没办法确定，原因是卡在这个地方。好，这个因为啊，现在人选呢、啊、一直还没有这个啊、透明，还没有这个明朗哈、哦。说啊，可能找在地人选，但是不是找空降的，因为严家也陷入参考。那是啊，这个事情会怎么发展？等一下继续请教来宾，来先休息一下。这个啊，四八六先生哈、啊，他也很可爱。他出动了他的团队到台中去这个啊访问街头民众，四八六街头全民调啊。那有民众说，因为他说哇，这个他有一点担心，因为他是挺林静怡的。他说严家对严家我们比较习惯呐、啊，这句话让他倍感忧心。四八六啊，今天开始在台北、台中、高雄陆续挂起支持林静怡医师参加中二补选的布条，希望提供火力的资源、哦、那他问人家说，立委补选谁会胜出、哦？那我先请教一下敏凤，立委补选谁会胜出？我觉得现在两边的势力应该是蛮相当的啦，不会像那个以前哦，一看就知道是严宽很会赢嘛、哦。那这次是有变桃五五坡。对啊，那这个东西呢，就是严家在考虑的主要原因嘛。嗯、因为你严家现在依照严金标这种态度了，意思就是说，朱立伦啊，我帮你打了主席的第一次战功啊。嗯、可是呢，你为什么党中央一点表态都没有嘛？那你还要那朱立伦会说哦，以为这是严家要表态，但事实上严家表态跟党中央出面征召、跟要求、跟请求、跟跪求。差很多，跪求对啊，就说哎、欸，我严家要面子啊，我把这个陈柏惟夹走了，但是我要不要夹现在肉？哎、欸，我总是要姿态优美一点的、啊，对不对？我如果给人家说我自己给你陪，那这个好像都任务啊，还有什么这个名声都很不好，都是我严家的。那你党中央下来征召我的时候，我铺红地毯的时候，我就有红地毯可以走啊，我至少漂亮一点嘛。然后再来就说他现在也在抱怨卢秀燕跟朱立伦是不是这个组。只出一张嘴嘛、那你辅选的时候就不一样了。辅选跟罢免的时候，因为罢免的时候卢秀燕没有出现，可是辅选的时候，如果卢秀燕再不停的话，我觉得他这场选举就非常的危险了。因为以他跟陈柏惟这样的一个票数来看，他没有赢啊。其实就严家这种在地的势力来讲，他根本没有赢，所以他吓到了。所以他为什么一定要赖着党中央，让党中央出面？第一个经费可以多少负担一点嘛？朱立伦，你第一次如果选输了，你这个党主席也坐得很不安稳啊。所以我也跟你讨一点战功嘛，那所以说，那再来就是卢秀燕也是一样，你也要陪着来辅选啊，或是说你的市政系统是不是也要帮点忙？否则说我也在这里拼，我可能会拼不赢。所以我觉得现在严金标是发出 SOS 的那个讯号出来了，求救，对，大家要来帮忙，不要说以为这个地方真的是我严家说了算，那其实真的也就是严家说了算呐、啊。你说啊，我没关系啊，不用我们严家啊，在地也都可以啊，啊，可是每个人都会被点名，都会跳出来说，有一个女的议员不是说没有，我们没有要选，我从头到尾都没有。你拖到现在为止，然后这个所谓的台中市的其他地区人都没有办法迁户籍了，那你又要找在地人。在地人谁敢跟你严家抢？所以这种东西就是在一个 mega 嘛，人家做老大做那么久，当然会有一些做大家长做
大甲正南宫的大家长做那么久了，当然讲话要有点酷，要有点美感。做才22年呢、啊。对啊，22年也很久了，好吧。然后所以说，我觉得他现在就是要党中央去求他了。嗯。那你这样的话，在被人跟的叫，去给跟的。对啊，那你这样打林静怡，朱立伦八人大叫来台，哇、哦，对啊，那你打林静怡会比较有相当嘛？不、啊、过林静怡形象这么好，对不对？嗯、啊，那个人家什么检验陈柏惟，你自己你同样在做立法委员，我相信林静怡的出席率跟提案率一定都比严宽很好的，嗯，好太多，好太多，对啊，那你到时候怎么弄？嗯、那你一定是又是靠这个整个国民党请力，还有红黑派系请力相助啊。哎、欸，你讲的严宽很，我先搞。就是讲，因为咱啊，因为这一场罢免，所以有讨论到说啊，严宽恒离20年前，因爸都用公款啊，出来去酒店喝花酒了，对啊，哦，啊，所以人那判刑叫乖嘛。然后他爸爸，他爸爸对，然后说什么他们家的槟榔摊有钱，然后他们的这个勒索的款项在他们的服务处，掳人勒索的钱在那边付款，哦。还有什么？然后奇怪这样的形象为什么？然后跟他也财产申报才一张呢？你几张？买卖比这更小。哦，才一张啦，跟他土地65笔啦。哦，安尼，那好财产好像2.8亿吧？啊，我是讲为什么这样？因为台中啊，够有法度啊得到这样的票数。是不是有一些事情我们不了解？没有，其实我觉得他就是整个台湾这种延续下来的黑金政治里头，还在台中二选区，这个还是很盛行嘛。嗯，然后再来就是他们整个是目前台中唯一非常政教合一的政治跟宗教合在一起的一个所谓地方派系的集团。嗯，以前啊，云林的北港的朝天宫。那个也是曾蔡家族的、嗯、可是曾蔡家族现在在政坛已经渐渐没落了，所以这整个结合起来，所以他可以当省议员啊，可以当议长啊、嗯、他只差没有去选台中市长而已啊，对，所以呢人家算客气了，你不要这样讲人家啊，所以我哪有讲怎样不，洪一大哥，所以说啊，我觉得就是说他唯一还是一个政教合一，但所以说现在为什么？我的意思说，我们不能低估他，因为感觉上形象很差，可是他又是有办法高票上选。所以他在台中这个地区就像比较传统的嘛，就是不吃的、嗯、不吃形象这一套。民望其实不止这样子啦，但是问题是就是会有改变的啦，比、嗯、如说乌日这一区，他就慢慢有新移民在改变。其实我觉得这个已经算是很晚改变，因为在台湾地区。嗯，旧时代都是这样嘛，你比如说那个屏东那个郑太极，刚刚讲的郑太极，嗯，那他弄成这样，他如果没有揭发的时候，他还是继续选得上啊，嗯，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整个台湾地区政治生态还停留在比较传统的地方，这就是这个选区嘛。啊，潘姐，我补个话哈，这个朗东兄，你刚说你害怕了哈，我跟你讲，苏金昌跟我讲的，苏金昌伊就做过屏东馆长嘛，以前议长跟他就是郑太极，郑太极，对对对，哦。啊！伊讲伊嘛是郑太极对记者啦，好、哦，伊讲看到写记者写一篇，伊袂爽啦，啊，就甲记者叫来啦，好、哦，棒球棍叫来吼，甲讲这一下哟，哦，对我问朗东写的，啊，你用正手下，左手下，我键盘都双手呢，我怎么？啊，你端两手供我打，你不要让棒球棍就拿出来了。我刚用电脑不是看资料，是在查防弹背心呐。啊，今天对，想说没事穿在身上也可以保暖哦。袁志雄，嗯，所以严不爽说朱立伦、卢秀燕都只出一张嘴，林东按你走哦。我觉得没有啦，因为那个一个不具名的党内人士不知道是谁啦、啊、因为那时候罢免的时候，确实我觉得严家也不见得希望朱立伦或卢秀燕去插手这个事情，嗯嗯，所以那个我觉得听听就好。但是我觉得补选这个确实就是严宽恒是实力最强的嘛、嗯。你以上一次严宽恒的得票，他的得票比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还要多很多啊。嗯、所以他的实力是大于国民党，所以现在国民党的还是以就是劝进严宽恒为劝进哦。当然是希望他能够出来啊，而且大家说，欸、如果严宽恒出来之后，国民党是不是会跟他保持距离？不可能啊！对我们现在而言，如果我们
补选没有上的话，比罢不掉陈柏惟更难堪呐、啊。所以如果是严宽恒要出来选，绝对是请全党之力啦。那至于说严宽恒他们是不是在等国民党用什么八大教去扛，我觉得没有这回事，因为严宽他们怎么会希望说国民党有什么资源给他？国民党也现在也没什么资源，国民党现在都跟公职员要资源了、啊。但我们自己就会全力，一定是全力去协助他啦。所以绝对没有这个事。然后我觉得大家对于中二选区，那你们劝进会怎么劝？没有，当然会。我们地方党部也都 跟他们讲说，希望他们能够出来迎战。对啊，那没有劝啊，也是有啊，有地方党部都有。严金彪说没有呢，他是说朱立伦没有找他啦，但是应该一定都有跟严家有沟通，可是不是跟他本人。那你刚这种等级，你叫谁去啊？当然是朱立伦去啊。叫大咖吼，你叫什么叫领导吼？啊，咱钱都遮多吼，啊，你是上有可能安尼啊。反正他实际在讲，然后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我们不能就从台北去看中二选区的选举生态。我举个例子，譬如说以前民党一个立委叫谢欣宜嘛，他曾经在台中选过，他其实就有讲，他就说大家一直说严清标是黑道，可是选民真的认为他是黑道吗？他确实五湖四海，就是服务很好，可是他说这也是有两把刷子嘛，人家去做选民服务，他非常的贴心，所以那个就是他的基层实力雄厚。你现在跟朗东讲就对了，啊，你在跟朗东讲啊？不是我不是，他很贴心，我。很贴心，我是说，人家就是服务非常好，那个就是基层实力。如果不能证明说，那些人投票出来都是被逼的或买票的话，那就是他厉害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就是地方政治，我们就要尊重。他当然有实力的话，我们当然就希望他出来帮国民党迎战。我觉得台中第二选区绝对是严家大于国民党。因为严清标从这个埔子里里长开始，到这个县议员，到省议员，到立法员，他都是无党籍。他从政28年没有参加政党，所以绝对，但是问题是严家绝对不用靠国民党，但是现在是什么东西？就我要参选，我要有一个正当性，因为他现在变成你把陈柏惟罢掉，你自己跑出来选难看嘛，那你一定要有一个什么？有一个好像一个他有一个合理性，那这合理性来自于哪里？就是朱立伦说我要征召你，你很优秀，你很棒，所以我要征召你。可是问题是看起来朱立伦好像不愿意做这件事情嘛，所以现在也金苗在不爽嘛，就是我们霸陈柏惟，我们出钱出力，我们那么辛苦，就现在你好像党中央好像某种程度要做切割，他觉得你朱立伦不够意思嘛，所以我觉得朱立伦他现在就是说，那我不晓得朱立伦怎么想的啦，他难道是觉得说怕卷到这个所谓的台中的这个派红派黑派的派系之争，因为你今天去挺了严清标，那会不会得罪的是红派？所以最多人说国民党中央现在有点然后奇怪，在这个事情上，再来讲朱立伦应该拍板定案的，就是挺严宽恒啊，请严宽恒来台北一趟，我给你披一个竞选的带的肩带，然后付授予你。可是感觉我觉得好像还这个动作一直在那边迟缓，双面都会拉锯战，然后严清标出来开记者会，然后说这个党中央没有好像没有这个意思，我觉得很奇怪，反而是民进党，明天要开这个中常会，就感觉就是林静怡，大家都已经全党都有共识，就一定是了嘛，然后台湾激进也都挺嘛，然后连台中市的几个市议员都完全支持嘛，反而是民进党这边已经蓄势待发，准备好 stand by， 随时要出动，本来在地的严家，怎么现在反而有点进退两难的情况？所以我觉得，如果对手人选实在形象太好，太好了，太好了。我觉得状况点不太一样，因为毕竟林静怡她现在医师，她现在做医师工作嘛，那当然她如果要选，她就要提早准备。但因为严家她一直在做服务了，所以我觉得以战略上，我们当然可以等民进党的人确定之后，我们再来处理。不过刚才鸿怡大哥问到一个没讲，尹安内打个弄在英雄败嘛，为什么可以盘踞那么久哈？对，这有两个命题，第一个，并没有谁出来就一定赢。你如果以严宽恒哈，我们最近三次选举，严宽恒第一次是66000。赢陈世凯65000，赢1000哦。对，你知道以前严清标出来的时代是，他下场就是58-59%，够顶哎，六成了，嘿，就是够顶。民进党用四成了，后来搞好宽型啊，第一届只赢1000票，第二届赢6000票，到陈柏惟的时候倒输5000票。你可以说最近这10多年的选举，严家在那里最多打平。如果你看到那种资源，你看这次补选就好了，这次罢免就好了。每个投票所外面有人在按码表，郑弘仪五来，范世平五来，黄创夏没有来，卡点会叫你来接嘞，你知道他是动到这个程度，陈柏惟的姐姐囡娜哪里什么状况，他没办法有那种绵密的组织，这样子差3000票，对，罢免差3000，而这10多年来的选举就是在5000票、1000票那边上上下下，所以已经没有所谓严家站出来他就一定赢，因为人民是看得懂的。第二个，
事实上，台湾都重视的服务哈，不会计较你的资源怎么来的。嗯，你是欧来啊、加拿大不计较，严家在地的服务确实有到位，缺什么给什么。嗯，他这种服务到位的话，在某一个层次对台湾的一般庶民社会是有相当的影响力。嗯嗯。但是也因为我们台湾社会有另外一个力量，对于政治期待的是更好的品质，会去计较列祖晚期对对来嘛。嗯对吧？你扶弱济贫的情形对对来嘛，所以会计较那一块，政治才往前进步。而现在看起来，这十来年要求政治更好、更干净的那一块力量是在抬头。所以林静怡医师的这个形象符合中二选区在发展的大趋势。是，所以这是一个大风向。那如果国民党还在那边说，我当然就是他，我全党力挺，那你要绑在那个时代上，那我尊重。我讲一个故事好啊，有一个医生啦。伊嘛中部的啦，伊看到一个新闻讲啊，一个高中生真可怜呐、啊，好、哦、啊，一个厝真惨啊，这个啥需要电脑啦，好、哦，伊吼、哦、较紧的甲伊厝的旧的电脑啊，拔起来，甲送去给伊啊。这医生咱捌的，嘿，好、嗯哦，结果送去的时阵，结果人新的已经到啊。就是嘛，你看，好不做好嘞，你看，人新的到啊，啊。这款的耳语也算传出来无？哎喏！哎呦，人家服务偌紧有应功呢，有求必应，万应功呢？对，我觉得那个影响真的很重大。好、哦，这样子，对，就讲因真正显示你迄个对形象的经营那个部分嘛够真安啦。哦，那我想请教一下敏锋，你头下讲的讲，啊那是伊无迄个啥正南宫呢？因当然无正南宫呢，还够我做。不正南宫就差很多了啦。嗯，因为你现在就是说，你大家讲说你正南宫长期这样子把住，那正南宫的信徒到底就是是不是你的选民？不是，就不能对啊，就不能差别嘛。但是问题是你有正南宫，你有这个妈祖的光环，当然是对你有多少有好处啊。而且这个正南宫旁边。这个这个摊贩的管理啊，什么这个收费等等，他们家也是经营很多年了、啊嗯，所以我觉得他不至于，而且每一年啊、哦嗯，坦白讲，每一年选总统的候选人，无党籍的哪一党的都要去正南宫、嗯，所以正南宫对严金发来讲是一个非常，就是他不管22年前是怎么样，是不小心因为人家。这个争产，他趁虚而入，还是他怎么样的方式取得？嗯，对于他来讲，正南宫对他是很重要的。而且我们不要忘记一件事情啊，严清标这个大甲正南宫，他在对岸的影响力非常大。对岸非常强调这种宫庙交流。特别是我们看到每年一年一度的这个海峡论坛在福建，那都非常重要的哦。包含他们这个到中国去访问，中国是非常重视这种所谓的社会交流。包含跟对岸的这个跟那个湄洲妈祖。提供因都提钱去起庙，讲对，所以而且严清标还担任提偌济钱去起，敢知？唔知，但所以他们有什么、什么台湾妈祖文化协会、这个都是很多，他也是理事之一啊、就他们那个不是只是在这边在对岸的影响，所以我们必须要讲，就是说对中国也在看这件事情，对，就是说严家未来的政治香火，所以他不是只是一个在地的，所以我觉得在这件事情当然知识体大，对严家来讲这个。也是他们目前慎重在考虑的一个要不要选举的问题。陈丽玲小姐讲，小六都跟严宽恒是班队，然后高二就结婚了。陈丽玲小姐哈，那这是严宽恒，美国旧金山多明尼肯大学气管硕士，这是你对哈？旧金山，旧金山。我没他回答。这个学校我的确有上过网站。对，他的确是一个学校在，但是他念的是那个所谓的函授，就是那个函授课程。对，所以说，在职班呐、啊，在职的 EMBA。在台湾，在上课，在提学历啊。对，不用去那边，不用去那个美国。这是严立民嘛？是不是什么人出来拢会调哈？不是啊，早先传严立敏是说，因为我也不晓得，就当地人是一个说法，就严宽恒对于就选举的这个这次的罢免，对他心里面
有一些冲击啊，所以他有点意兴阑珊的感觉。那严立明是基本上他比严宽恒是活泼很多，那严宽恒是跟他爸爸一样的稳重，跟那个就是说低比较低调。那严立明就是俏皮，然后所以他紧后俏皮哈，紧后俏皮，然后跟那个选民就是好像那个家里的姐妹一样很亲切，所以才有考虑就是说让严立明去取代这个严宽恒。但是问题是你我 就像刚才大家讲的这个红黑派的派系利益也牵扯很大了。好，那进广告前不好意思我拍谁有没有你觉得输赢谁输赢你说输赢输赢啊拨算拨算啊、我认为林静怡会赢林静怡会赢我认为林静怡险胜我认为他会赢啊险不险哈压几票都赢了哦好、我林静怡因为我认为这次那个支持罢免的77000票，那是李阳清、严宽恒的73400的、支持罢免的是他的天花板。那反对的73000是楼地板。那如果这样，那个林静怡起码73000起跳。然后而且会有更多人回来投票。五婆啊，还是五婆？五婆，那个朗东呢？林静怡会赢。因为现在严宽恒就像是2019年的韩国瑜一样，他2018大家也不知道韩国瑜过去这么多事情啊。2019年大家检验下去就发现他不是一个适任的人，所以我想选民还是有智慧的。那原则呢？我觉得严宽恒啊，因为他的网络好感度也蛮高的，而且他其实不是第一次选，所以大家讨论很多事情，其实之前都被检验过，然后他有基层实力的，所以我觉得他当然五婆，但是他略胜一筹的。略胜一筹，好像剩下70几天哦，也在亏着嘞不？不要公开剧毒，不好。没啦，我都讲开一个尔，闹什么？我被开上。那个李凤呢？我觉得目前已经打到5%了，那未来就是再近一点才看得更清楚一点了。我觉得这会像罢免一样，就是很拉锯。谁会被检验比较多？当然是严宽恒。如果照你们这样的预测，假定严宽恒输，这严家是大事。对，他们家族是一个生死存亡之战，所以我说五五坡就是真的打下去之后，最后一定是严家人选。刚才讲的严家人，然后是生死存亡之战。等一下回来，我们去讨论。来，先休息一下。